公子，你的脚不是你做的，还是你做的，你却忘了。公子，你伤病极重，不可再轻易动气。才不过刚刚发生的事，想必你没有那么健忘。你对景慈下药，把他迷晕后，断气绞尽。 再将他置于荒野喂狼，难道你都忘了？傅明婉，若这一切都是你做的，你真的罪该万死。什么？只要你说不是你，我就相信不是你。或许，这只是我的幻觉而已。是，是我断了你的双足，把你丢去喂狼。 我委屈了18年，我凭什么要委屈下去？凭什么你们可以欺负我，而我却不能报复你们？我恨你，比之下他们尤甚。我要报复你，报复之下，我要让你们也尝尝。 被人欺辱、践踏的滋味，正如之下所说，我就是一个心胸狭窄、睚眦必报的恶毒女子。既然你们让我痛苦，就应该接受我的报复。你就当我丧心病狂好了。 那个纠结于仇恨，又被仇恨耽误了18年的丰眠丸，的确没有必要存在了。小婉，就让我们各自回到该回的地方吧。 这碗药喝了，你会忘记过往，一切从头来过。我不要忘记过去，我不要。